好，那我以后只对你一个人微笑。这还差不多。夏天。你是不是忘了些什么？有吗？你是不是觉得昨天晚上我那个样子特别过分？没事的，昨天晚上那种情况，你完全可以那么做。你哟，以后给我注意一点，我不想当那种在男朋友背后查手机的女人，总是患得患失的，像个疯子一样。你不能让我变成那样。好，都是我的问题。而且啊，你以后在医院给我注意一点，不要对那些姑娘们都那么好，你对那些护士还有病人都那么温柔，人家会误会的。我有吗？怎么没有？你长得这么帅，随便对人笑一下，人家就会产生错觉，这个男人是不是对我有意思？好。那我以后只对你一个人微笑。这还差不多。早啊，徐总。怎么又喊上徐总了呢，关迪？我今天来送夏天上班。不是说要一起吃饭吗？择日不如撞日，就今天吧。今天他手术排满了，没空。啊，对，我明后两天有时间，改天约。好啊。上班去吧。好。拜拜。拜拜。昨天不是还要死要活的吗？真是善变。我们当时吵架的时候，怎么就没见他这么大度？我是他女朋友。你是不是误会我什么了，所以才来店里找我的？误会你什么了？本来这个地方也不应该有你出现吧。关医生，昨天的事情解决了吗？你女朋友没有误会你吧？